录影的部分就是把您课程的内容把它录起来，包含刚才我们分享画面的这一个部分。那这个部分我到现在其实不太知道它实际用途是什么啦，它大概就是一个点赞或拍手的一个概念而已啦。好，所以这个回应的部分，它大概目前我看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功能。那如果您要结束会议的话，你就是点右下角这边去做一个会议结束。好，那我这边就先结束整个会议哈。好，那不晓得各位老师针对于Zoom的部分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学生在这个上面是他们彼此之间是可以聊天的，对不对？所以那个部分我们会比较倾向那边是做老师对学生的互动，嘿。也没办法关掉。这部分你就只能视而不见，因为它其实就是在旁边的一个小视窗而已。它可以在您讲课视讯镜头对着你的同时，它其实都还是在。那在使用上，如同我一开始讲的，我们当然就是在使用上可能还会遇到许多实务的问题。那这些我们可能到时候我们如果真的有不懂的地方，或者是老师们有新发现的地方，我们都可以再去做一个交流。当然我们也包含教师中心啊，还有各位老师们，我们其实就是借这个疫情的机会去，等于说现在这个是世界的潮流之一啦。那现在刚好有这个力量去推着我们去学。那我给各位老师的建议就是，因为我老实讲，我也没有用过这样的上课方式，但是我的心得是，你只要愿意去申请账号，把这个 app download 下来，基本上一定摸得出来你的上课模式。那没有问题的话，因为剩下时间有限，我稍微很快的去介绍一下那个 Google Meet 的部分哈。那我大概就挑重点讲，因为内容的部分其实应该说功能的部分两者大同小异啊。那端看老师们使用的一个习惯哦。好，那这是 Google Meet 的部分哈。好。那为什么我会推荐 Google Meet？ 大概有几个原因，一个就是 Google 毕竟还是老师们最熟悉的一个工具啦。那另外一个学校因为跟 Google 有一些签约，所以既往那边开放的一些权限，其实我们可以使用这个 Google Meet 去召开会议。不然的话，用老师个人原本的 Gmail 账号去做 Google Meet 的使用的话，我记得登录好像它是给你14天的一个试用。那既然学校有这个 G Suite 的这一个合约的话，那我想我们用学校的资源。好，那这个是 Google Meet 的一个简介哈。那请记得，当各位老师在使用 Google Meet 的时候，我们用学校提供的这个 G Suite 的账号，所以在您的前面要加一个 email。那也许很多老师其实本来就有把你的账号绑 Gmail 的啦，但是我相信有些老师可能还是习惯用 然后就直接升 Q 打 EDU 打 TW 这个部分。好，那如果您还没有开通跟 Gmail 的连线的话，那建议您都先把这个开通。那还有一个好处就是您会得到那个 Google Drive， 就是那个云端空间无限的使用资源。好，那所以我会建议各位老师都把它开通。好，那会有一些限制，就是以我们目前学校购买 G Suite 这一个合约的话，我们使用的教育版我们没有办法录影，这是另外一个问题，所以它只能做同步。那 Zoom 的话，你把它录起来，连非同步都可以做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目前比较下来大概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差异。好，那登入 Google 的账号就只要记得这个 meet.google.com。从这边进去，好，那您可以自己去猜猜看啊。如果用您个人原本的 Gmail 账号的话，你会发现你好像会看到14天的使用期限，而不是那个免费的资源，甚至我记得好像不能召开会议。好，但是如果您是使用我们刚才讲的那个学校的 @email.nq 的这一个的话，那基本上你就可以召开会议了。所以这个我们一样直接快速 demo 一下。
那相较于 Zoom 的话，因为Google Meet 这个部分直接在电脑端的网页就可以召开会议了，它不需要安装 App。好，所以相对来讲，你们会看到功能的部分、选项的部分好像稍微单调一点点啦。好，那这个主画面的部分。好，那这个是一样是一些那个会议的资讯，譬如说您要把这个会议的连接传送给您的学生，这种应该会 demo。好，那跟 Zoom 一样哈，现在电脑对于存取那个摄像镜头或者是麦克风，它都会问你同不同意、允不允许哈。那所以这个我们都要允许。好，那这个是学生要加入会议的部分哦。好，那有注意到哈，Zoom 我们刚才在玩的时候是，你有那个连接，你有那个 QR code 就直接就进来了嘛。好，那这里呢？你就要去选择，你身为主持人就要选择是接受还是拒绝，所以你会多了一个这个动作。好，那这个是一些相关的一个指令哈，然后您也可以直接去透过立即简报，就是刚才那个共享画面的概念然后把简报分享出来。好，那这个是你可以去调整一下你的画面模式。好，那这个 Google 就很快的去带过就好。那一样可以去做一些即时的文字通讯。好。那我已经登录了。那我刚才说的差别就是，如果各位老师是用自己的账号的话，你可能看不到这个东西。那我现在登录的这个部分，就是用我刚才讲的 email 打 QQ 的这个方式，那我就可以去做加入会议的这个动作哦。好，那我发起会议的时候，假设我现在是做一个 test。好，它一样就可以很快的把这个会议召开起来。好，那如果您要邀请别人的话，你点这个立即加入里面有一个网址，可以把它复制起来。一样可以请各位老师试试看哦。那诚如我刚才讲的，因为 Google Meet 的好处就是我不需要另外安装 App 啊，所以其实这个会议现在还是挂在我的这个网页上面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暂时没有办法切回来，我先把这个 QR code 看有老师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先去做扫描。现在就会听到麦克风声音。你看，我现在就会看到这个邀请的通知哈。OK， 所以这个就是基本上主要的画面。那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右下角。各位可以从您的那个云端或者音效应该可以先关掉。这里回音的状况比较大，那我这里先去做一个分享的动作。那我分享单个视窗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一样去做这样的一个会议简报。
哦，那其他大部分的功能应该都还是类似的啦。好，所以我们大概就不太去细讲。那各位老师还是要去提醒一下，就是我们的平台非常的多样，绝对不是只有这2项，包含要使用像现在用 Line 的 Live 其实也很方便。好，那你今天要用 FB 去做直播，其实也很方便，所以工具非常多。好，那我们只是挑其中2种，就是我们刚才前面讲的那个小故事哈，就是目前看起来 Zoom 跟 Google Meet 其实使用者还蛮大众的，而且 Zoom 跟 Google Meet 因疫情的关系啊，真的有把一些使用的条件放得比较宽。好，那所以可以趁这个时机去摸一下。好，那还是要补充一下，就是不管是哪一个平台，真的就是申请一个账号，登入，把它下载下来，去使用一次，我相信这个很快就上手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针对于这2个工具的部分，就先介绍到这个地方。好，不知道老师们有没有什么问题？那当然有可能我们有一些问题，我们还没有试过，还没有设想过，也可以提供我们。那我们回去再去做一个测试。那我们希望，教学资源中心可以在远距教学这边当各位老师的一个 backup。很多东西我们可以先身先士卒的先去踹看的。好，那不知道老师们还有没有什么问题？那没有问题的话，现在刚好5点了。好，那就谢谢各位老师的参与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工作坊就先到这个地方告一个段落。好，谢谢各位老师。